昨天，国产 3D 音乐动画电影《动物狂欢节》在北京举行了隆重的首映式。影片中，蜜音熊的配音演员二宝以及小演员尤浩然纷纷现身，为该片宣传助阵。他们还带领现场的观众们进行了有趣的互动游戏。最后，影片主题曲《行云流水》的演唱者张靓颖也特地赶到现场，为小朋友们奉献了这首优美的作品。